顾名思义呢，哈，其实就有点像，就是字典。那字典的概念就有点像哦，反正一个什么，一个 key 一个 value 啦，哦，那它其实就两个，有点像中文翻英文，英文翻中文，反正就字典嘛。OK，大概概念就这样。所以基本上它就是两个栏位。那当然呢，我觉得你比较可以简单理解，就是第一个，它跟串列有什么不一样啊？基本上哦，你可以把它当两个串列，就是。有没有串列不是就一栏吗？那字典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当成它是两个栏，两栏，一栏的话就 key 的话通常我们叫编号啦，哦或者叫做 ID 啦，哦就是它有固定的概念，就是第一个哦，它一定是唯一的 unique，就是不能重复，OK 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哦不允许 null，就是一定要有资料，这个就是跟资料库概念差不多啊。哦那这个 dictionary 将来的话，哈，可以跟那个像网络上来的，像 JSON 也是 key value，所以你 key value 你就可以直接怎么样丢到 dictionary 里面，一模一样，直接就放进来就 OK，很简单啊。那像云端资料库的像 Firebase 里面也是 key value，所以资料库以后也会走类似的形态。那它的好处就是资料交换就很简单，所以呢，这个字典一定要讲一下，否则的话很多。后面延伸的东西哦，你可能就不太会使用了。那里面的话，大概有几个地方可能要注意啊，比如说像这个表里面哦，它就比较重要的几个它的方法哈，包含就是怎么样，len 就算它的长度，哎，其实跟那个 list 差不多，就是算里面有几个，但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说哈，它的那个里面一定是两个栏位哦，OK，两栏的资料哦，那 list 的话就只有一个。啊，再来就是还有什么地方不一样？特别注意哦，在串列的话是中括弧有没有？可是，在字典是大括弧，大括弧。OK 哦，这个地方可能不一样，运作的方法也不太一样啊。那另外其他还有像这些方法哈，比较常用的像什么？我如果要取得什么，取得那个就是有个 key 的那个哈，这里面有 keys，就是如果你要把什么呢？把那个 key 那一栏丢到一个串列里面的话，你可以用点 keys。那这边的话有一个点 values，也可以透过这个方式，可以把 key value 里面的值抓出来啊，key value。那我们后面会有个练习题，什么练习题呢？就有点像那个之前那个有一题练习题，就是我们输入乘积，不过之前是只有输入乘积，但是这个地方哦还缺一个，就是到底是谁的乘积？所以基本上我们用字典可以怎么多一个栏位。第一个栏位呢，H 就放它，哎，不，第一个栏位就放它的名，它的什么，它的，是谁，名字。第二个 value 是放它的乘积，哎，那这样它有两栏。那可是问题哦，我要怎么用字典去实作出我要的这样，就是一个名字，一个谁，然后它的乘积，一个谁，它的乘积。那我大概 demo 一下哦，底下啊，最后也是要啊，算出它里面有输入几个人。总分跟平均多少？那怎么去实做哦？我这边先 demo 一下给各位看。基本上这个其实是可以拿之前的那个范例来修改就可以了。那等一下我会讲哪些地方不一样哦。OK，所以我执行一下。首先的话呢，请输入学生成绩。我们本来之前那个串列的练习是这样，那比如98分，但是会多一个，哎，请输入学生的名字。OK，多一个这个哦。那我这是他的成绩跟他的。名字，比如说我取名叫 AAA 好，AA 这个人，那第二个又继续，哎，第二个人的成绩啊，96分，那他的名字叫什么？叫 BBB 好了，OK，Enter，好，以此类推，然后就是我随便打个91分，好，Enter，然后啊打错了，多一个点，那等下这个地方好像会出错啊，没有，CCC，Enter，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我记得就按一个负一吧，负一就是。离开了，好，啊，他就帮我怎么样计算里面有几个人，并且帮我把乘积加总，然后算平均，哈，OK。不过因为我刚刚多了一个点啦，因为那边有 type 就错误了，哈，OK，那我再快速输入一下嘛。我觉得这个一定要给正确的资料，否则它会出错，哈，OK。好，Enter，好，那这边负一，Enter，好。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哈，那我们就会算出哈，我希望后面帮我怎么样，把这三个人的谁的乘积为多少？A、B 啊、C 共有几个
然后呢，总成绩多少，平均多少？不过后面好像是不是有一个错误讯息？啊，我好像多写了一些东西，这个可能要改，这两行可能我把它先拿掉一下。最高分、最低分，后来好像又补一个这个 ，OK， 好、哦，那我们要怎么做？首先第一个哈，我们其实可以拿那个之前的那个练习题，之前的练习题哈，特别注意啊，我们之前的那个 list 有没有？哎，最大的不一样，第一个，我们是用一个中括弧产生一个 scope 的，有没有 ？scope 等于中括弧，那就建一个空的串列。那如果你要空的字典的话，特别注意啊，就是一个大括弧。OK 齁、哦、就是一样类似的方法，只是说刮就是刮弧的符号表示不一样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一样给一个 total 的变数，给一个 inscore， 就输入成绩的变数，这个跟前面一样。那另外的话，为了要记录什么它的名字，所以我一个 inname， 齁、哦、这个是多的，就是它叫什么名字。那底下一样齁、哦、while 一冒齁，就是无穷回圈直到输入负一为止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这边的话就是in，先输入什么？先输入它，请输入成绩，哎，输入成绩 ，OK， 好，我用 evil 哈、哦，把它转成放在成绩里面。比如说我输入什么？输入98分，它就把98分放进去，然后先判断一下，如果这个 inscore 呢，如果不，哎，我这边好像是不等于，不过其实我后来发现直接干脆等于啊，等于负一就 break 啊，那就不用不等于，就不用 else， 等于负一的话就 break 就跳离，好、哦。那另外如果不是那个负一的话齁，那我就输入成绩，然后再来就输入它的名字 ,OK, 齁。那特别注意齁，关键地方来了。那个我们要把资料放到串列里面是用点 append, 哪一个 list, 比如说那个 scope 点 append, 然后把成绩放进去，对。可是呢，特别注意齁，字典的话怎么放，哎，关键那个地方出现了。特别注意齁，字典齁，它的放法特别注意齁，蛮特殊的。后面的话呢，就是把你的 key， 这个就是你的 key 的话呢，一定是在中括弧里面，后面的话就放 value， 所以呢放进去，哎，就是第一个它就放什么，放这个 AAA、哦、然后逗点98就放在大括弧里面了，所以它基本上、哦、放到里面的话它就会是这样的，这个如果放进去的话就是大括弧，然后呢把 AAA 先放，所以一定会是先放 key、哦、然后呢再冒号、哦、第二个就98，那后面如果还有就逗点 BBB， 然后那个冒号，然后呢再是95一直类的、啊、最后对一个大括弧结束，这个就是它 dictionary 里面的结构， OK， 大概就是这样了，就是把资料放到字典里面去。不过问题来了，诶，那我们将来、哦、要怎么样可以再把资料取出来，因为你已经放进去了嘛，好，比如说我就输入三个人成绩，就是 A、B、C 三个人，那最后如果要把这个三个人资料取出来的话，其实我比较习惯的做法就干脆怎么样，因为我讲过它就两个串列，所以呢我就干脆怎么样把这两个 dictionary 里面的两个串列就丢到两个 list 里面啊，等于是说将来你要处理的话你就把它当两个 list， 你就比较好处理，就是等于是说前面的串列的用法哎，你就会用了。那可是问题来，我要怎么样可以把那个，哎，比如说呢，我要把 keys 里面就是 AAA、BBB、CCC， 就是它的前面的资料。那我要抓到串列里面的话，基本上哈、哦，你就可以用什么，外面包一个 list 刮弧就转型，然后呢，把这个 DIC1 点 keys， 哎，特别说这个方法主要是把你的那个 keys 的部分抓回来。然后呢，但是我为了要丢到前面的这个 list 里面，我外面必须加一个 list， 好，把它转型丢到 list key 里面， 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后面的话还有一个，我就再多一个 scope 啦，等于 scope 这个名称的话就是什么，也是一样把 value 抓过来，那我后面就可以处理啦，所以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，我先把这个后面的这几个，假如说我先不要让它 run 了，我先到这边，那如果说我要怎么把那个这个主要是这两个 list 你可以把它，我先把它 print 出来好了，比如说 print 什么 print， 先 print 这个 keys 好了，就是它的名字部分，我先不做计算然后在这边的话呢再 print 什么 print scope，
就把那个SQL 里面的资料呢再 print 出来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哦，就会乘积的部分呢就会出现了哈、哦。这个地方的话，哎 ，print 它。哦，那这样的话我把它执行。那比如说一样啊、哦，不过这个麻烦的地方就是它还是要再输入哈、哦，哎98啊、哦，然后 AAA 好、哦，所以它会放进去第一个嘛啊、哦、97 BBB OK 然后 CCC 好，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最后按负一，哎，它就跳离回圈。那我这个地方底下先不计算了，我先把它的资料先抓出来 ，Enter。那你会发现呢、哦，哦，这个时候呢，一样上面虽然是放在字典里面，可是我可以借由啊这两行哦，特别注意哦，把我的名字部分分开来，啊、哦，把我它对应到的那个乘积抓出来，那可以把它等于是字典分成两个串列，那后面的话呢就比较简单，后面其实就是跟前面是一样的。如果我要计算总共有几个人，哎，那其实你可以根据 LEN， 你可以抓字典，也可以抓其中一个，反正都三个嘛，哈、哦。然后总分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把什么，把这三个乘积做加总，平均就是除以三 ，OK， 好、哦，然后再来最高最低分，其实做法就跟前面是一样的，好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哈、哦，把那个我刚刚讲的，就是把之前的练习题改变成为字典，并且多增加一个名字的部分哦，就 inname 的部分，好、哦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、哦。